风车。风车，我知道了。快把齐家人都叫到齐玉的房间。这几个姑娘查什么查？哎呀，她们怎么还不消停啊？就是呀。你也这么想？哦，欧姑娘说昨晚抓的那个人并非真凶，所以她需要多找证据。她当然不是真凶。我的意思是，真凶是安夜花，她害得我们齐家还不够惨，现在居然还找了个替罪羊。哼！欧琪。李管家说孙捕头没有在家，去衙门了，说是要审问田君。都去衙门了。大人，大人，大胆妖女竟敢擅入公堂，你当这是什么地方？大人，如果有冒犯的地方还请大人见谅，但是我已经查清楚了齐家血案的真相，为了更好的说明案情，还请大人跟各位与我去齐家大公子的婚房。好，本官姑且先信你，但若事后知道你只是无理取闹的话，本官定判你个扰乱公堂之罪。如果我陈述的案情不能让大人满意，欧琪自当领罪。好，来人，带着田君。是。欧姑娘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会便知，走吧。哎，走吧，那我跟你一块去吧。干嘛呀？哎，安夜话啊，你也一块去。是外人呢。好好好好好。哎，你先回去吧，我去一下。哎，是公子。哎，各位稍等一下，我们需要做一些安排。快点。好了，大家请进吧。二公子和三公子请坐在我的左手边，安夜话和孙捕头坐在我的右手边。田君，今天你是主角，你坐中间。三公子，三公子你必须得来，这事儿啊与你关系重大，今儿你就好生伺候着吧。欧姑娘，现在总该可以陈述案情了吧？请大家稍等一下，我还需要做些安排，姑娘们走。你不用。几个丫头能折腾出什么来？莫不是诓我们来戏耍？老三，闭嘴！让各位久等了。二公子，请先入座。我听说，二公子对罗月一直有爱慕之情。对吗？齐某对大嫂发于情止于礼，并且敬重有加，绝没有半点非分之想。哎，息怒啊！虽然你脾气暴躁，但品行极佳，这是大家公认的。请入座。哼，多谢姑娘谬赞。三公子，齐家的财产对你很没有诱惑力吧？我齐敏行得正，坐得端，没什么可以让你指摘的。三公子因炼丹而花钱无数，大公子对你早就到了忍无可忍的地步，这让你很不爽吧？哼，我是齐家少爷，不管怎么说，我想花钱，大哥也管不了我。哎，这话我信。凭三公子的聪明才智，就算你大哥断了你的经济来源，你也可以自己去开辟一片小天地。不敢，姑娘太抬举我了。因为三公子除了炼丹之外，还会设计机关。田君，所有人都说你是杀人凶手，难道你就没有什么可说的吗？小月是在这儿被杀的。欧姑娘，你一定要找出真凶，替小月报仇啊！你这无耻囚徒，方才在公堂之上刚刚认罪，现在却又为何改口翻供？小月一死，我便已决意升天。人不是你杀的，承认也改变不了事实。
今天把与本案有关的事情都说出来。不错，田君，将你知道的事实原委如实讲来。我与小月相识十载有余，我早已对她用情至深，一心要娶她为妻，可小月虽待我极好，却不曾对我动情。当我得知她要嫁于齐玉之后，一时盛怒，我便想无论如何也要劝她回心转意，所以我在成亲当日便约了她在城外的桥头见面。荒唐，罗月既已定亲，你又怎可做出与他私会这种有悖伦理之事？我一心想要阻止他结婚，想当面向小月说出实情，那齐玉已然身患绝症，命在旦夕，我又怎么忍心让小月出嫁不久便守寡呢？胡说，我大哥身患绝症，这事我都不知道，你是如何得知的？二哥，大哥确实身患绝症，大夫说他活不了一两年了。如此说来，你约罗月相约私会，是想劝她退亲？小月早已斩钉截铁地告诉我，她嫁给齐家，无怨无悔。所以我打算强行带她离开。真是越来越荒唐了，单此一条，你便犯下重罪。捕头大人说的是。恭喜阿娘！欢迎来了，谢谢谢。我万万没想到，那不是小月。所以你就把我们上官当成了罗月？抱歉，上官姑娘事后并未责怪我，田某感激不尽。在得知她并非小月之后，我便想回齐家打探消息，于是我在前日夜里再次潜回齐家，可是没想到我见到的竟然是……而上官这时候已经同情心大发，把你当成自己人。其实我得知她不是小月以后，便想放她离开。上官姑娘好心留下来照顾我，昨天我看到街上有人拿画像找她，我担心这些人对她不利，所以回来劝她不要到镇上。后来我与上官姑娘到草棚，待到晚间便被孙捕头和你们给抓了。天君，刚才你所言可属实？句句实言。如此说来，凶案与你无关，你身上背负的不过是一个绑架的罪名。大人，田君没有绑架上官，上官是自愿跟他走的。据我所知，这六指怪人的尸首已经被发现，而发现尸首之人便是你和另一位会验尸的女子。仵作的验尸报告我想大人已经看过了，尸体的死亡时间是在大少爷结婚之前。确实如你所说，无论是青儿在墓地看到的六指手印，还是齐敏遇刺之后出现的手印，也都是六指怪人死之后。这么说，这六指怪人不是凶手？其实六指怪人根本就没有参与作案。那这后来的血手印是怎么来的？莫非这六指怪人有两个？六指怪人不是一个人在作案，我和郝家彤发现尸体时，他的手已经被砍下，而这只断手正是我在狗坟的棺材里发现的。为了转移视线，他还重重地砍了自己一刀。二哥，二少爷，果然是你！你杀了大哥大嫂，你这个畜！二公子请息怒，虽然三公子拿了断手，但他并不是凶手啊！不是他，还能是谁？二哥，凶手肯定是暗夜话。别血口喷人啊！这件案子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今天孙捕头在此，你胆敢污蔑我，我对天起誓，
我安夜话从小到大就没有见过一个生有六个手指头的人。那么六指怪人到处向人打听安家，又作何解释呢？因为金元当铺就在齐家大宅旁边。欧姑娘，你绕了半天圈子，这凶手到底是谁？你们已经抓不到凶手。为什么？因为凶手已经死了。你是说，凶手就是齐玉自己。不可能，你说凶手是我大哥？你大哥是自杀的？绝对不可能。二公子，虽然你不敢承认，但是你也知道，大公子得知自己得了绝症之后，早就有了自杀的动机。案发之时，齐玉身边没有凶器，那么自杀之人是如何将凶器放到院子中央的呢？是啊，好戏可以上场了。美女们，进来吧。田君，你也过来。都准备好了吗？嗯。大家请看，它就代表屋外，而它代表屋里。这个凶器就是通过这条线，从屋里嗖的一下到了屋外。看明白了吗？嗯。没看明白就对了，那就跟我出来，好戏还在外面。大家看到我身后这个可爱的风车了吗？它只有白天不转，晚上转。而案发当晚，齐玉正是利用了风车的转动和苏小姐手上的绳索，把绳索挂在风车上，当风车转动时，凶器就从屋内转到了屋外。哦，这回大家该懂了吧？欧姑娘，即使真的如你所说，我大哥是自杀的，可是他为什么要设计这些装置来固步一阵呢？还有，难道我大嫂也是自杀的不成？这个问题问得好，如果没有这个机关，凶器如果是落在齐玉的身边，那大家会怎么想呢？那我等自然认为他是自杀的。对，齐玉布下机关，就是让大家认为这不是自杀，而是一起谋杀案。三公子，该是你来解答的时候了吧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还不如实招来。欧姑娘，你果然是位神仙，连我这机关你都能复原。大哥在成亲之前便有了自杀的打算，因为他知道自己活不了多久了。有一天大哥对我说，他有些心事放心不下。三弟，嗯，我有事跟你商量。大哥有事你就说。我一直呵斥于你，希望你能够努力学习，考个功名。可是没想到，你整天都捣鼓这些没有用的东西。我呀，一天求仙问道，要是哪天我得了正果，不正是帮齐家光宗耀祖了吗？爹娘死得早啊，咱们兄弟三人相依为命。遗憾的是，我想振兴齐家事业，估计实现不了了。以后齐家的兴衰就靠你们了。你这话何意啊？我想告诉你，我活不久了。什么？这好端端的，你干嘛说这话呀？大夫跟我说，我得了不治之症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肯定是在骗我，你不会得不治之症的。
怎么会突然死了呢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三弟，齐寒现在不在，他人虽然本性善良，但是脾气暴躁，所以现在大哥有件极其重要的事情要拜托于你。有事就说。你知道我和安夜华联手做绸布生意。我知道。现在才知道这绸布生意之所以亏本，是因为安家在里面捣鬼。安夜华确实并非善人。三弟，我有两件事情要交给你，你听完之后千万不要害怕，也不要和任何人说。是你大哥让你助他自杀的？正是。那这另一件事就是嫁祸给安夜华了。大哥知道在他有生之年你不能向安夜华复仇，他决定用自己的死来做一个局，把安夜华推向法场。可是大哥一直苦于不知如何才能嫁祸于安夜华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大哥发现六指怪人。那天大哥出门的时候发现驿站边倒着一个人，就是后来你们所说的六指怪人。当时那人已死，想来是疾病所致。大哥在他身上找到了一封信，根据信上所言，此人从外乡而来，父母已亡，他此次是路过本镇到邻村去投靠亲戚，却没想到他亲戚还未找到便已染病死了。而之前大哥正巧见过此人，他在路边听上门打听去安家旁边晋元当铺的路。今有贤侄王慧心前去您贵坊听差。请问一下晋元当铺怎么在？哦，晋元当铺就在安家旁边。大哥，我发现一个人有六个手指头，而且人已经死了。如果利用他编出一些证据，那么大家都会因为这些证据而找下去，就没有人会怀疑我是自杀。那么最大的怀疑者只有安夜华。后来如何？后来我把自己包裹严实去给大哥送信，我故意让厨娘看见自己，事后又用断手在厨房留下了六个手指的印记。我明知大哥已死，却还要装作毫不知情，真是心如刀绞。我甚至还期盼大哥并未自尽，回来给我开门。可是等门打开，我却看到了大哥的尸体，我就知道什么希望都没有了。大哥，大哥。大哥早就料到在他死后安夜华会变本加厉地来对付齐家，这个时候他闹得越凶，他的嫌疑也就越大，那么你们就会自然而然地怀疑到安夜华的身上。可是我没想到大哥那本最重要的手记却找不到了，我一时乱了阵脚，我实在不知道那本手记去了哪里。就在这时候你们恰恰又来盘问我。就是因为你发现我怀疑你，
所以你就在此行动。你们怀疑到我头上，我感到一阵心虚，便想到如法炮制，再做一次六指怪人杀人事件，来转移注意力。于是我当天晚上跑到狗坟去挖开了棺材，取出了手掌。之后我像大哥一样演了一出苦肉计，搞得自己是伤痕累累。不好了，三少爷受伤了。后来我不顾伤痛将手掌埋了回去，之后二哥问我去哪儿了，我只能推说是被六指怪人给抓走了。再后来的事情你们都知道了。齐敏，你可知罪？知罪，齐敏心甘情愿接受惩罚。可现在人都死了，此时说出原委，我就轻松了许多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要是告诉我，我一定会全力支持大哥的。二哥，大哥就是知道你明事理，所以他才不会将此事告于你听的。只是我没想到，这件事不仅害死了大哥，居然还连累了大嫂。事先我并不知道大嫂是要跟大哥同去的呀。这正是这个案子的痛惜之处。我现在只能解释为，这个齐玉杀了罗月之后是自杀的，可是齐玉得了绝症，他为什么要拉着自己心爱的妻子罗月一起去死呢？二少爷，罗姑娘来了。罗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身上有伤，怎么能擅自离开医馆呢？我听说今日开审姐姐遇害一案，便想过来听一下。来者何人？民女罗瑶，见过大人。本案中遇害的罗月是民女的姐姐。事情只有一个情况，我已是命不久长之人了，想以我这一死嫁祸于我的仇家，你甘愿嫁于我，我已经再无遗憾，你又何苦与我同死呢？官人，我心意已决，既不能与你同生，但求与你同死。你若是因病去世，我一定会随你而去。既然你决心今日自尽，我自然也会以死相随。即使你不动手，我也会在你死后自行了断。倒不如我们今日死在一处，也可为安夜华加上一条罪名。若有来世，我齐玉一定陪你至终老。没想到这次血案的缘由竟然是这样。孙大人，请进一步说话。大人，小女子还有一事相求。你有何事？眼下案情已经水落石出，凶手也已经找到，或者说根本就没有凶手，田君他应该无罪的，所以我恳求捕头大人，求你放过他吧。田君抓你在先，扣押你在后，你怎么还替他求情呢？田君他也是因为深爱于罗月，
一时糊涂才犯了错误。他知道我的身份之后，就立刻放我离开了。之后是我自愿留在他身边的，并且他对齐家和罗月也没有做出什么不可收拾的事情，所以求求大人放了他吧。是啊，大人，天君对罗月有想法，但他并没有付诸行动啊，还对上官天天以礼相待。天君没有伤害任何人，既然被害人都不追究他的责任了，那大人为什么不做个顺水人情呢？本官已查明，田君之事暂不追究，放人。多谢大人。好奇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大人，你知不知道你最应该抓的是谁呢？何人呢？安夜化。人呢？少爷，我只想做一个让你看中的对手，我做到了。你用你的生命看中我，报复我，我应该高兴才对啊，为什么我这么难过呢？安夜花，你在这干什么？给我出去，我大哥不欢迎你。你说的对，我永远都成不了你。这个院子是你的，这个女人是你的，整个齐家米行都是你的。你在用你的生命守护你的东西。少爷，你们在那边好好的，我也会好好的。我们大家都会好好的。当时的情况是这样的，他站在这儿，我站在这儿，他给了我一块玉牌，可是我哪知道那是玉珠昆岗啊，我就没拿，他就放在桌子上了。看来齐明果然没有骗我们，可是那玉珠昆岗怎么会突然消失了呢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我是看着这狗长大的，一时不忍心就这么埋了它，想到第二天就是大喜的日子，好歹也让它感受一下喜气，于是我就没去埋它，我想把它的尸体藏个热闹的地方，所以就自作主张将它的小棺材放在了大少爷房间的橱柜里面。我想橱柜反正也很少有人动用，放在里面也不会被人发现。如果我猜的没错，玉出坤岗应该是被他拿走的。青儿，我们需要你手里的一件东西。啊，什么东西？就是那块放在婚房被当作陪嫁的玉佩，玉出昆岗。我没见到那个东西。别装了，我知道你放起来了。你胡说。二少爷，我刚才路过这里就看到了这个六指手印，好像还隐隐约约的看见一个人。在狗坟，对吧？说了不是我拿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去狗坟看看吧，走。四位姑娘，是我捡到的，求求你们了，我错了。哎，这是我捡到的。你说不告诉我就不告诉了，你骗了我们那么久，求四位姑娘了。只要你把东西拿出来，我们可以不告诉别人。快走啊，青儿，别耍花招啊。瞧那傻样。太好了太好了，我们可以回家了。
你今后有什么打算吗？家住河南新郑的伯父曾多次修书请我去与他同住，我打算去陪他。我要走了，你就没有什么话要对我说吗？你会挽留我吗？只要你说一句让我留下来，我就不走了。上高危机，我天君虽然一向糊涂，却也明白你我并非同道中人。你若留下来陪我，日后早晚会有后悔的一天。我不能因为舍不得你，就留你下来守孤。苏姑娘，齐寒呢？哦，二少爷一大早就出去了。出去？去哪儿了？说是出去联系梁米去了。那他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哟，这二少爷可没说。不过呀，按照常规呢，恐怕要半个月有余。半个月？啊！竟然不跟我道个别就跑了，太不仗义了。苏姑娘，苏姑娘。二哥交代过，若是你问他为何不辞而别，就说上一次在院子里已经到过了。啊，这个东西二哥让我交给你，留个纪念。齐寒，你不知道我要走了吗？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欲出昆冈，是不是没回来呀？不会吧，欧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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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这儿呢！哎呀，磕死我了！藏哪儿去了你？吓死我了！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在那儿了。哎，你没事吧？他怎么了？上官。不要难过了，其实我也觉得田君这个男的挺好的，要是有一个男的也像他那样陪着自己喜欢的女孩出生入死的话，我也愿意和他一辈子都在一起。哎，上官，他是个古代人，何必呢？你根本就不懂爱情这东西啊，不分什么时间，也不分什么古代和现代，更不分什么国界，只要两人相爱就好了。你懂什么呀？你谈过恋爱吧你？有些事情看书就好了，书上不都写着
谈过100次恋爱，也未必知道什么是真爱。你说谁？你什么呀说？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什么事啊？跑。嗯？跑？嗯。看来是来不及了。怎么又是你呀？站好了。到底是不是你们几个干的？真不是。那你们几个跑到这儿干嘛来了？我们这当然是学术研究啊。学术研究？蒙谁呢？我们可是所著名大学，我们学生都知道是不能进入地下室的，因为有珍贵的文献资料嘛。但是如果因为写论文查资料而受到处罚，这事传出去，校长脸上可没光啊。但是损坏公物，校规是怎么说的？就你们几个，赔得起吗？知道多少钱吗？赔不起。那玻璃是我一个人砸的，跟他们三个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我告诉你。多少钱？这个玻璃是从德国进口的，螺丝也是从法国来的，连胶水都是从国外进口的。我出20万。上官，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啊，对不起。我想起来了，我还得麻烦你一件事，把其他3块玻璃全都给我砸了，我再给你10万。30万。上官，爸，明天给我账户打30万。没事了，那您睡吧。疯了。哇，你爹地那30万还真管用啊，玻璃罩都没了。行了，别开我玩笑了。哎，你在这守着。哦。原来这藏宝图就在我们眼皮底下。我明白了，隋炀帝的宝藏散失在大运河之后，就有人把藏宝图刻在了这块石碑上。石碑的正面是千字文，而背面就是藏宝图。苏放，太有钱了，苏放，那可是30万呢，啊，30万，你真的没事吧？苏放，你没事吧？那不是玻璃，那是白花花的银子。上官那个人每次把钱都那么置之度外。他对钱啊是一点概念都没有，所以花多少呢都是情有可原的。我应该温柔地砸下去的。